味料理 so easy， 幸福滋味引就易。欢迎收看《杰叔好料理》。我是小齐，我是小刚，我是子杰。哎，齐杰，小刚好，大家好。今麦给咱看了，咱这啊要做红肉，哎，红肉咱唔捌做过呢，这应该是东坡肉，东坡肉。不过你若讲东坡肉，伊爱有看到迄个梅干呐，梅干咱卖无。啊，你若是酱油，迄个。卤肉，迄、那个啥大风，伊嘛爱有笋干，啊拢无，啊拢无呢。奇怪，这边做啥？我们今天做的是我们去吃烧腊都会吃到的东西，嗯嗯，脆皮烧肉。我喜欢。你讲迄皮安尼酥酥啊，夹落安尼卡滋卡滋啊那一种哦。嘿嘿，今天我们要做的是脆皮烧肉，所需的食材有五花肉、葱、姜、蒜头、月桂叶、花椒粒、八角。调味料的部分有盐巴、白醋、胡椒粉，还有米酒。要先让它熟成，嗯，让它软嫩，再来烤。那软嫩有很多方法，我们今天用的是蒸。那我们就放进来我们的盆子，花椒、八角，好，月桂叶、姜，老姜或嫩姜都可以，你就把它拍烂就好了。那蒜头挂卡这会不会？对，对，好了。葱，拍起来也汁哎，它有味出来。对。绑起来，空姐放进来。我们加这个米酒，米酒，去腥的，然后加一点点的水，米酒跟水大概一比一。那进去我们电锅呢，我们放两杯水，两杯水。你都知道一杯水是十五分钟，嗯，两杯水大概是三十分钟，十。那我们就先让它继续蒸。OK， 好了。这个时候呢，运动一下。哎呦，哦哦哦哦，你要擦的时候啊，浅浅的，让我们只需要让皮。浅浅的，对，皮有稍微破掉，那我们就是一排一排擦下来，一排一排擦。好的，我这样擦了，油马上会出来了。越密集啊，待会的成品越漂亮。所以我们的范围不要扩太大，就是慢慢的。那我们要有耐心，对，让它密一点。安尼好啊，不会啦。好啊，好啊，来。好来，这边不要弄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用铝箔纸，这个步骤啊很重要哦，一定要用铝箔纸。包起来看你比夯吗？对，主要是让它肉皮焦肉不焦。哦，把叶把封掉，啊皮甲掀出来。对对对，好来，这个是胡椒，胡椒容易超会搭，就我们把它铺在下面。哦，肉进来，测量一下它的长度，多的我们就把它割下来。OK， 刚好盖到肉就好了。尽量把我们的皮呀挤出来。上面呢，我们放一汤匙的白醋，把它抹匀。上来之后啊，盐巴就是均匀的撒上来。盐巴最主要的功用啊，就是让它出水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继续烤了。哦，烤多久？我们这边用230度烤一个小时。嚯！哇，快变亮！哇，好漂亮哦！快变变变变变变嘞！哇，今天也看变出几滴油嘞哈。在和静置节啊，对，我们要静收，刚烤完我们要静置个五分钟，才能切，原因是第一个让它皮酥，第二个让它肉汁回味。哦 ，OK， 你现在切开会跟喷泉一样喷出来。好，那我们五分钟后见。上面的油已经不会再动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把它拿起来。我要采访一下我们的这个烧肉神圣啊，你看我光用手这样摸。啊，切这个的时候啊，尽量从下面往上切，因为我们上面是硬的，下面是软的，压下去下面容易干掉。哦，对，那我们相反的，先把软的地方给它截断，然后到下面最硬的时候，只要稍微用力，哇，它的这个酥脆香了，哈拉克啊，看咱这偌恐怖，你看这地搞不搞到？老平鸡还弄这个薄片呢，好快哦！就赶快搞到搞起来。好，好，好。好，我们的脆皮烧肉就做好了。我这下骨带一点这个软骨，软骨，哎，软骨，我手爱嚼一下。哦，
那个皮咬下去卡汁卡汁的，而且真的像老师说的，捏皮爱叠，我靠，还有那个烘感，奶蛋真的是要不要鲜嫩多汁，对，还会流汁。哇，我的天吧，这边清蒸，然后每一层肉非常多的层次，胃也破呀，那收来这个几张也油筋。记得我们的肉一定要先蒸过，好，才不会说烤完很硬。你看我们烤完里面都是还软嫩，人间美味。陈老师，这道菜叫做脆皮烧肉，成功算了。哦，但是需要吼，准备耳环，这道菜要安怎做的吼？等我网址会当吼，可以看咱的物件要安怎做。看看爱做看卖哦。结束好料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